这就是我们今天露营地。今天的露营地比较诡异，这是在安徽的郎溪服务区。进了安徽境内，我们就没有在高速上就没有再看到其他车辆，一直是我们一辆车在开。然后好不容易看到个服务区，我们进来了，看到的就是这样的景象。偌大的服务区一个车也没有，只有我们这一辆车。是不是感觉很蹊跷？然后服务区里也没看到人影。所以现在我们要进到服务区的里边去，去看一下。那边就是加油站，同样也是一个人没有。餐厅左边，右边是便利店、洗手间。我们去一下便利店看一下。开水是热的，洗手间往前走，洗手间向前去。这个洗手间我要不要去？南侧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没有人，我关灯了。对面是女厕，女厕就不进去了吧。这边南侧也是，
不宜久留，还是赶紧回车上吧。是，快点回车上吧。谁？感觉后面有人跟着我。等等，我们的车灯是没有开的，而且门是锁着的，为什么车灯会开呢？钥匙在我这里啊。为什么车灯会开？为什么车里的灯会开？下面有什么？下面也没有什么。里边有声音，门里边有声音，门里边有人。看一下，谁？没人啊。如果有人能把这个视频看到这里，真的很佩服你们。下面是广告时间，欢迎大家来到小蜗牛在囧途，我是岛主，关注岛主不迷路，岛主带你领略不一样的房车生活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我们的服务区惊魂全剧终，洗洗睡吧，累了今天。